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郭。OK，好，刚刚给你个画面呢，就是那个黑色的宝箱画面啊。因为我要带你们来到这个画面很简单啊，我只是想要给你们看一下这个进度啊。对，没错，已经快了啊，对，快了。然后我希望啊，我真的希望就是找给我供的美国保龄球，对，是有保龄球，对，就是这个时代外史啊。然后今天不要跟我公开谈，对，就是这个今天公子盖外史啊，或者是小亚瑟，或是象神，这个也算蛮不错的。还有黑皮跟狐狸啊，也算还 OK。还有分龙，冰龙，对，攻可以攻可以。就今天不要给我这种像是 Dementor 啊、大蛇啊，还是开封啊。要么就是霍克也可以，霍克也不错。对啊，反正今天不要跟我什么重复性太高的东西就好了。对，然后不要问为什么我一直在擤鼻涕，因为我有点冷。OK， 那么这个入坑呢，那个进度也差不多要到了一半了。对，OK， 然后呢，然后说起我刚玩的很北烂，你们不要问为什么，你们看这个弹幕你们就知道了。差一个而已，对。对不起，我一直在擤鼻涕，我知道很烦。哦，对，差一个，但是我就一直遇到那个乐色的盘子啊，就只会花钱的乐色氪金盘子而已，对。所以我希望我拍影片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啊，能够过，对我真心希望能够过。如果再过不了的话，那我真的是。我也无可奈何了。对，我相反更不要团队取多就好了。哦，没事，是主仔。我想说，如果是团队取的话，等一下直接跟你翻脸，直接进化人狂暴模式。然后说起我玩乌啊，比较容易触发我的狂暴模式嘞，真的。既然竞技场是还好啊，我靠，干你啊！好，没事啊。有点严重了。算了，没关系啊，我还是要拍片的。我靠！不是，我是说我前面这台很帅好吗？这台很帅，帅到我刚刚感觉上晚是不要继续解释好了，越解释越奇怪。人家前面这台跟我，哦，蝎子，等一下蝎子，哎呦我干！等一下，能不能别打我？会死啊！哎，拜托，不要打啊！靠腰哎！发生什么处了？哦，好，这个队友不错，哦，不错，有抢到卡，我要挂他标啊！有，我靠，别给干你对不起，我会这样子，是因为我刚刚连输3次，我已经够生气了，我才会直接爆脏话出来啊。所以，对啊，你们就今天不要怪我了，对不起，我真的真的被那些热色氪金垃圾盘子啊气到快要气到快要死掉，真的是，哎呀，跟我真的有个不敢看见的氪金仔了，真的。我真的有个不敢看见氪金仔的，真的是，我感觉氪金仔的话，真的是，虽然说没有氪金仔这游戏是运营不下去是真的啊，但是那个氪金仔泛滥，真的对整个游戏环境来讲，无氪玩家就被当成那个活标靶在那边被打，真的是。我就那个活标靶其中之一啊，对，就算我再强，还是活标靶的，对不起，我有点还是那个活个标靶，对吧？没办法，就算我再强，也是，我靠，NK3牛逼，还是一个活个标靶，对。哎呀，我真的是，哥一台还活个。没事，我没有隔口运 IP 啊，你们放心啊。我只是刚被自己口水呛到了，对，你们放心。对，我觉得没有隔口运 IP 的，对。
我可能最近天气比较冷啊，有点感到冒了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刚才发现那个人啊，很靠近我们卡。等一下，Who are you？我看你还刚没有事啊，不是 angry，不是怪 angry。我下，啊，快跑啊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诶，那个 angry 没有过来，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我感觉我等一下会被勾，我感觉我哥等一下会被勾，我要。OK， 好，很好，很好。啊！我刚我哥很严重。哎呀，喂，哎哦，哎，不是的，哎，啊不，哎。好吧，这的确是我错了。OK， 好，用一下我们的 Thank you Hagen。哎，哦，我靠，等一下，我那个有点太厉害了点。等一下，我先想一下哦。我拍片的时候通常都会赢啊。以前我就拍片都会输嘛，我现在是拍片会赢的。那我肯定要多拍一点片啊。等一下，让我们看一下那一只应该是刚才那个缪斯，不 ，angry 啊 angry， 缪斯跟 angry 会搞混是这样。分离月才扁你啊！没有扁开，没有扁开，没有扁。你看，你看，我发现 angry 哥很恐怖诶 ，angry。看 angry 他会一直在你脚边绕来绕去，很烦。真的啊，然后他又有棍，靠！哎，哦，有技能，哎，等一下，他跳过头啦！算了，哎呀，哦，可以，OK， 好啊，哦哟，那个 angry 看起来是有氪金的，用眼睛都看得出来了。基本上有氪金的人，看没氪金的人，用眼睛看的话就看得出来了，对。然后我还是有点小感冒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没事啊。有点严重哎，老实说的确蛮严重的。啊，好，没事。哇，那个队友好砍，等一下，哎呦喂，那只怎么都跑到屋顶上去了？哎，那个这样子奋力跳效果绝佳，看我的奋力跳，哦，完了，等一下我该害惨自己了。不要啊！哎，这只都秒很贱啊，不然这很烦。哎呦喂！你看完了，我的连哈哥要先挂皮，哎我干！好，用天使。OK， 好，然后我看，等一下，我哥很帅，好不好？我哥很帅。好，先溜。哦，等一下，为什么又要出了啦？我没去。哎呀，等一下，不是，等。好，没事，我上课场比较爽嘛。啊，那个队友这样卡住我，没事，就被枪到而已。啊，那个芬兰怎么可以活那么久？好贱哦，不是，好烦哦。啊，能不能更新希望的，芬兰的试一下好不好？要不然这游戏没人玩的。芬兰，为什么你可以活那么久？你给我再见，拜托好，谢谢你。不要亏我！我靠！你这个外挂你出那么快。OK， 起飞。OK， 定人。OK， 好，先跑。等一下，喂，哎呦喂啊！哥，拜托，别过，人家哥哥，对不起。
如果你们戴个耳机的话，听到我那个咳嗽声音，你们应该会蛮难受。等一下，我前面还有人啊！哎，等一下，我刚才没有注意到我前面有人呢。等一下，我是认真没注意到我前面有人啊，好不好？我还以为我前面那个是队友。我知道我眼睛，我知道我眼睛这个有点业障重了，我知道。Oh my god，那一台，哇，算了，先不要改，先不要改，等它电源结束我再改。OK， 好，可以，现在这样。啊，他血量很少，所以我可以打爆他的，没问题。诶，好吧，队友也可以。哦，对，然后关于新机甲呢，我应该有发在社群的。对，我记得我有发在社群。对，你们可以去，可以去看一下。我发在社群的那个图片啊，那个图片里面就是那个新机甲技能啊，对，介绍。我终于赢了，太好了，赢了。然后这个各个礼拜的周末或是星期六晚上，应该会有我实测这个机甲还有武器的影片。对，为什么我抢5个灯塔就我在第5个位置？好吧，我该知道了，应该是要看那个造成伤害啊。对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感觉有点严重，我哥，好吧，没关系啊，那个任务也算简单的。OK， 好，那么我们这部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各位，我们下部影片见。